现在我们来仔细的了解一下这个 N700的功能吧。首先最重要的一定就是它的吸力，这一次它的吸力已经去到18000 Pascal， 再加上它还有每分钟6万次的拍打。你一定会问，都有吸力啊，为什么还要加拍打嘞？是不是吸力不够？真正的尘螨机它要除掉这些螨虫，这些螨虫不是在表面而已，它必须通过拍打，然后把它从纺织品里面的纤维弄出来，然后再用那个18000 Pascal 给它吸走，这样子才是最有效的除螨。还有一点我非常喜欢的就是它有一个65度的热风来抑制细菌，还有紫外线可以帮我们除菌。这一台还升级了一个很厉害的远红外线，这个远红外线同样也是加热，让我们的细菌不会再滋长。这3合1的功能就可以完完全全的把这些尘螨啊、细菌啊全部都除掉。可是就是有些人会在想，这个紫外线不是对皮肤有伤害吗？看到了不眼睛会受伤吗？不会。这个呢，它有做了防护措施，在床上吸的时候呢，它才会有远红外线跟紫外线。可是你稍微把它倾斜提上来的时候呢，它这个远红外线跟紫外线就会消失掉了。这一次升级版还有 LED 的设计，它可以让我们看到它当前在操作的功能，还有尘螨指数。我觉得最特别的升级就是这一颗啦，你把它拔出来，你就可以搭配它送的芳香精油滴进去，你再吸你的床啊、被啊，就可以顺便用这个精油来抑制尘螨了。哇，丰收！呜呼！这只是我随便吸一下的成果。超多的，所以总的来讲，这个 N700尘螨机呢，它最大的改良点，我觉得就是除螨抗菌的功能，就是因为它的远红外线升级了，再加上它还有这个香氛除菌的功能，所以我觉得用了这个 N700，它会帮你的床啊、沙发啊、地毯啊，通通都可以吸得更加的干净。